当我们坐在车内的时候，有时候我们在开车遇到这个坑洞的时候，会听到那个好像金属碰撞，扣扣扣扣声音很硬的声音，然后客人把车开去修理厂，修理厂跟他说：“啊，你这个避震器坏掉，要换整只。”这不一定哦。你看我们现在注意看，这个东西就叫做避震器上座。避震器最上面的那个座叫做避震器上座。来，我们注意看这边，它这个跟这个中间，来我们近一点，有一个缝隙，有没有？假使今天这个缝隙，它是都已经结合的话，粘住的话，那可能就是避震器的上座损坏。我们只要换这个避震器上座，很便宜，不需要换到这个整只的避震器。那当然，也许修理厂师傅说的也有道理，也许整只这个避震器漏油需要更换，这也是。但是我们可以自己先做一个检查，我们先检查这个避震器上座，是不是这个避震器上座损坏，造成这个发出来这个声音，就可以让你省下很多钱。好，谢谢。